彼岸花是开在冥界忘川彼岸的血一样绚烂鲜红的花，有花无叶。当灵魂渡过忘川，便忘却生前的种种，曾经的一切留在了彼岸，开成妖艳的花。关于彼岸花有许多的传说故事，每一个都很凄美。传说一，从前一个长相奇丑无比的鬼爱上了一个美丽的姑娘，可正因为她丑，姑娘并不爱她，出于爱恋，她只有把姑娘囚禁起来。后来来了一个武士，他救出了姑娘并与她相爱，而同时武士用剑斩杀了鬼，鬼的血溅在乱草丛中，一种红黑相间的花从此便在那里绚丽绽放开来，这种花的名字叫做彼岸花。从那以后，彼岸花便开在了地狱中，叫忘川的地方。那里是死去的人忘却今生情缘，转身投胎来世的地方。爱情大概也是如此，只因为彼此爱的不同，就要葬送很多很多，也要忘却很多很多。于是彼岸花成了来自黑暗的爱情使者，因为它见证了一段黑色的死亡。传说二，传说很久很久以前，城市的边缘开满了大片大片的彼岸花，也就是曼珠沙华。守护彼岸花的是两个妖精，一个花妖叫曼珠，一个是夜妖叫沙华，他们守候了几千年的彼岸花，可是从来没有见过面。因为花开的时候，花开时看不到叶子，有叶子时看不到花，花叶两不相见，生生相错。他们疯狂地想念着彼此，并被这种痛苦折磨着。终于有一天，他们决定违背神的规定，偷偷地见一次面。那一年的曼珠沙华，红艳艳的花被惹眼的绿色衬托着，开得格外妖艳美丽。神怪罪下来，这也是意料之中的。曼珠和沙华被打入轮回，并被诅咒永远也不能在一起，生生世世在人间受到磨难。从那以后，曼珠沙华又叫做彼岸花，意思是开放在天国的花。花的形状像一只只在向天堂祈祷的手掌，可是再也没有在城市出现过。这种花是开在黄泉路上的，曼珠和沙华每一次转世在黄泉路上闻到彼岸花的香味，就能想起前世的自己，然后发誓不分开，在下一世再跌入诅咒的轮回。传说三，相传以前有两个人名字分别叫做彼河岸，上天规定他们两个永不能相见。他们心心相惜，互相倾慕，终于有一天他们不顾上天的规定偷偷相见。正所谓心有灵犀一点通，他们见面后，彼发现岸是一个貌美如花的女子，而岸也同样发现彼是个英俊潇洒的青年。他们一见如故，心生爱念，便结下了百年之好，决定生生世世永远厮守在一起。结果是注定的，因为违反天条，这段感情最终被无情的扼杀了。天庭降下惩罚，给他们两个下了一个狠毒无比的诅咒，既然他们不顾天条要撕毁，便让他们变成一株花的花朵和叶子。只是这花奇特非常，有花不见叶，叶生不见花，生生世世花叶两相错。传说轮回无数后，有一天佛来到这里，看见地上一株花气度非凡，妖红似火，佛便来到他前面仔细观看，只一看便看出了其中的奥秘。佛既不悲伤也不愤怒，他突然仰天长啸三声，伸手把这花从地上给拔了出来。佛把花放在手里，感慨地说道，前世你们相念不得相见，无数轮回后相爱不得厮守，所谓分分合合不过是缘生缘灭，你身上有天庭的诅咒，让你们缘尽却不散，缘灭却不分，我不能帮你解开这狠毒的咒语，便带你去那彼岸，让你在那花开遍野吧。在彼岸花的传说故事中，佛在去彼岸的途中渡过地府里的三途河，不小心被河水打湿了衣服，而那里正放着佛带着的这株红花。等佛来到彼岸，解开衣服包着的花再看时，发现火红的花朵已经变作纯白。佛沉思片刻，大笑云，大喜不若大悲，铭记不如忘记，是是非非怎么能分得掉呢？好花好花呀。
佛将这花种在彼岸，叫它曼陀卢华，又因其在彼岸，叫它彼岸花。可是佛不知道，它在三途河上，被河水褪色的花把所有的红色滴在了河水里，终日哀嚎不断，令人闻之哀伤。地藏菩萨神通非常，得知曼陀卢华一声，便来到河边，拿出一粒种子丢进河里。不一会，一朵红艳更胜之前的花朵从水中长出，地藏将它拿到手里，叹道：你脱身而去，得大自在，为何要把这无边的恨意留在本已苦海无边的地狱里呢？我让你做个接引使者，指引他们走向轮回，就记住你这一个色彩吧。彼岸已有曼陀卢华，就叫你曼莎珠华吧。从此天下间就有了两种完全不同的彼岸花，一个长在彼岸，一个生在三途河边。话说又过了很多年，天下有两个很相爱的人，可是有一年，男的在出外办事的时候不幸遇难了。他来到三途河边，看见满眼的血红，心里哀伤无比。他痛哭道：我不要轮回，我要回去找我的妻子，他还在家里等我。他跌跌撞撞地来到孟婆这里，喝下忘情汤前，他问孟婆为何天下诸般最后这汤毒药人忘情。孟婆笑而不语，只是要他快喝。他呆呆地看着汤说：人都要忘情，我偏不忘，轮回后我要去找我的妻子。男人的妻子得知他的死讯后悲痛绝伦，几度寻死都被男子的家人救了下来，最后女子答应不再轻生，但是要终生守寡。男子的家人一来看他性格刚烈，怕就是重提又要徒惹他伤心，二来念他有心，便暂时答应了他，等他情绪稳定后再劝他改嫁不迟。就这样，女人便在男子家继续住了下来，靠缝补为生。彼岸花的传说故事后续就开始了。又说这男子轮回后还真重新生在他和女子一起生活的小镇里。光阴飞逝，不知不觉20年过去了。一天他出门经过女子守寡的门前，感觉到心里怪怪的，便停下来看了一眼。这一看不要紧，刚好被女子迎面看见。轮回后这男子的相貌气质均已完全变了，可是女子一看见他，眼泪就哗哗地流了下来。他走到男子面前说了一句：你来找我了，便昏倒在地。男子一看一个素不相识的老女人倒在自己面前，赶忙吓得逃离了那个地方。后来这个女的重病不起，到死前翻来覆去地说什么，但是声音太小没有人听清楚过，所以也没有在意。这女子最后滴下两行血泪，一命呜呼了。女子来到地府，看见孟婆，突然很轻地问她：老婆婆，以前是不是有个男子在这里告诉你，他不会忘记我，一定会回来找我？孟婆点点头。女子心疼非常，哽咽道：那为何他回来却不肯认我？哪怕他跟我说句话，在我临死前来看看我也好呀。孟婆拍拍他的肩膀说：你们很相爱，我很欣赏你们的勇气，这样吧，20年后答案来临那一刻，我答应让你看看，只是这之前你无法准时，要在这里受苦20年，你愿意吗？女子说：我愿意，不看见那个答案，我放不下对他的爱，即使投胎转世也要心痛一世。这女子于是被孟婆安排给彼岸花除草，其实本无草可除，但是女子的眼里满岸是草，除了又生，永远除不完。就这么日复一日，年复一年，20年后，孟婆把她带到轮回门前说：你站在这儿看着，但不要说话，你等了20年的人要来了。女子激动得站都站不住了，好不容易平复下情绪，紧张地站在那里等着她爱的人出现。终于她走过来了，原来她得了病没有治好，40出头又死了。她走到她和孟婆面前，孟婆把忘情水递给她，她拿起就要喝。女子急了说：你忘了你说的话吗？男子看了她一眼，把手中碗里的水一饮而尽，接着走进了轮回门。孟婆看着失魂落魄的女子说：爱情是什么？不过一碗水罢了，你也喝了吧，
能不能忘掉不是你说了算的，有今生没来世，纵然你记得，他若忘了跟真的忘记又有什么不同？